我突然接到了党支部书记、村委会主任的电话，他跟我说，村里现在马上换届。根据现在这个社会发展的这个需求啊，都是一个提倡知识化、年轻化。村民就讲，就只是地方来，是吧？他是个大学生啊。我说我愿意回来，我愿意把我学到的东西，然后运用到我们的基层工作当中。我毅然决然的就把外省大企业工作的辞掉，然后马上回家参与了换届选举。其实我决心要回家乡，看到了现在的乡村振兴以及西部开发政策，我们的家乡在这期间也发生了很大的变化，然后我也是非常希望能够加入到这个乡村振兴的一个队伍当中来，成为乡村振兴的一个实践者。这对于我们年轻人来说也是一份荣耀，也是一个契机。下一步呢，我们老山口社区的重点工作也是让我们的村集体经济发展起来，然后提升我们的产业升级，同时呢，在社会治理以及文化建设方面呢，走出一条更宽广的道路，然后将我们老山口社区建立成一个产业兴旺、环境合居、人才合聚以及文化和盛的一个和美乡村。